佛誕是紀念佛陀誕生的日子，各地佛教徒常會以浴佛慶祝，藉浴佛感恩佛陀的降生，學習佛陀的慈悲與智慧，培養覺醒的心靈，讓我們從煩惱中解脫。大家以虔敬的心隨浴佛偈默念，觀想以香湯和鮮花灌沐太子佛像，清淨自心，洗滌心靈的塵垢，令身心煥然一新。